你慢点好不好？你敢不敢听我讲？想不到正义今日打算要跟我求婚，啊，不过我所用这种方式来回报伊。原来哦，你是用这赤字来安抚你的伤痕哦，哈，你搁用这步的哦？你就杂念的呢，紧替我处理啦。我即马烦恼天父，唔知安怎无？你竟然传几道菜要叫我吃？我是对天父感觉足歹势。阮天父要娶是一个会当甲伊斗三工的牵手，唔是一个单纯哩煮饭的阿婶。干那安尼，我着请外头就好，哪会互你入门啊？我无伫个，你变好笑，你袂记哦。手受伤袂抹药啊。虽然两个人感情一定不是讲真顺时，不管拄到啥物款的困难，咱拢有法度面对的。我唔是有讲过，叫你莫去接近王威正，你啥种都唔听，那你做我就烦恼的呢。你安尼好卡好手的人，你唔去做石头，干人做黑道，你掠住我惊了，咪干你命，阿是你这狗屎啊！救命！我来了！不管我讲，伊拢是我的阿兄，我哪有可能不管？谁叫你要安插一个廖伯啊？在你办公室？你伫幼稚园教这样侪年，哪有可能连一寡存款拢无？我教的物件是无法度用钱买到的啦。你嘛免送我物件，我教伊的，我家己会争取。天父的身体真好，而且嘛真好嘴道。我甲人比鬼死人，我也无咧比输人，会行到这里凄惨落去，拢全是我这个做老爸来害伊。女人的一生，爱伊的选择，心甘情愿。点点的牺牲，如人如花，花蕊深香，如人的梦，纯真梦，是甲伊牵手走过一世人。请你疼惜如人的心，疼惜阮的情，疼惜一世人，阮爱你的定力。为了家好万事兴，青春消失，亲像走袂停，无怨无悔为家庭。女人的心温柔多情，请你疼惜女人心，今生有缘对你来结亲，缘分注定咱的牵手情。为了家好万事兴，青春消失，亲像走袂停，无怨无悔为家庭。女人的心温柔多情，请你疼惜女人心，今生有缘对你来结亲，缘分注定。